就是他在床上做爱的时候，真的就可以叫他爸爸。这关系是合理的。我没有很想要想象他那个做。大家好，我是阿空，我是医生，欢迎收看男童大学堂。我们什么都聊，今天聊这个，我很怕会触动观众，因为我觉得我们前次才讲了一些，就是不要标签别人，但是今天要一直贴标签，就是不同年龄层之间的人，就是我们遇到的经验这样子而已啦。OK， 对，我们不要贴标签，我们就是讲故事。对对对对，但就是这群人在我的经验里面呢，有某一些的特色，大概是这样子，但我很紧张，不要紧张，是没有。好紧张，因为你知道我平常是一个很政治正确的人。对，好了，那今天主题呢就是要聊，就是年龄差的交往情形会有怎么样子的火花。年纪大跟年纪小在一起会发生什么事？请问相隔多大？我觉得这个每人不一样，有的人觉得到十岁都还好，但有的人可能觉得差3岁就不行。我觉得至少要10岁。10岁，好。10岁，我认为才有大的概念。就是年龄差距大的感觉，真的是不同世代的那个感觉。但我觉得这件事情也不一定只有同志圈有了。对啊。就是我目前比较常遇到的两件事，第一个是他们会说，关于性上面，可能一个还很想要，一个已经不想要了。对，就是比较频率没有那么对，可以想见的情形。对，然后最后可能要么就是发展为开放式，要么就是另外一个可能就是他本来就没有那么爱做爱了。比方说年纪小的通常是应该是性欲比较多的，但如果他刚好是比较不那么想做爱的，那这个情形下两个人就可能可以 match。 对，是这意思吗？对，啊，就确实性欲是，因为性欲随着年龄增长而下降，确实会是一个蛮挑战年龄差的关键。对啊，我觉得还有一个是，就其实成长经验就很不一样啊。那比方说年纪小的那个可能还在念书，可是年纪大的那个已经在工作。对，然后如果年纪小的那个又是大学的阶段，对，大学阶段就会很多空闲时间嘛，相对于人生其他阶段。你在干嘛？对对。然后想要就每天要讲1个小时的电话，对，社区。然后另外就觉得你有没完，不用工作吗？就是上班的时候，毕竟上班上课是不一样的，上班不能滑手机，上课可能可以。对啊，然后那这个情形就会有一些沟通上的落差。比较有差别的是社会对同事的接受度。哦，对对啊，就是特别是我有遇过一个案例，就是他年纪比较轻，他还想跟另外一半牵手走在路上，可是另外一半因为他从小生活就是。他其实对自己是同志这个身份还是有点恐惧的，所以他就会不敢在外面做这件事情，甚至他们没有办法并排走路，要一前一后走路。哦，另外一个就觉得，他年轻的确实是会觉得很，就觉得很干。对，但是我必须说，就是至少40岁以上的几乎都是这个状态。对，就是我至少我认识的，然后特别是他们如果有就是正式工作那边没有出柜的话。而且我知道有一些40岁以上的，他们是其实有一些人他是职场环境其实是同志友善的，但他仍然选择不出柜，因为他觉得这样子会很复杂，希望把工作和那个性向私生活的那部分是分开的，并不是他工作环境不友善，而是他的成长经验里面已经很习惯这样做，然后所以把他混在一起的时候，他反而不知道要怎么跟同事们互动。他是问一个，身边有遇过20-30的吗？我有认识一对差，我不知道有没有差到40岁，但就是20出头跟过60，20跟60，我印象中对他们年纪的认知，而且他们交往到现在应该有6-7年了，超强，觉得他们很厉害。对，然后而且那时候我知道他们交往的时候同婚还没有过，然后我知道他们交往的时候，因为这两个我都分别认识，然后我知道他们交往的时候，我就脑子里冒出一个做法，就是日本真的有人这样做，哎，他们可以玩收养这一招，哎，因为收养就可以互相有继承权跟那个照顾以及同居的一些相关权利，但是这样好办了，但是我必须说那是在同婚还不合法的时候的一个某一种很不得已的做法啦，啊，他们没有真的这样做啦，因为他们的状况都还 OK， 就是没有到，就是他在床上做爱的时候真的就可以叫他爸爸。这关系是合理的。我没有很想要想象他们那个做。
对，但总之因为他们交往很久，我一直觉得。但问题，那你那个朋友他们是包养的关系吗？不是，他们是各自独立，他们生活其实是蛮独立的，就是各自有各自的生活，然后各自有各自的工作。对。你有遇过包养的吗？包养的，只有认识一位，但其实也没有被包养太久。但总之就是一个月会给他几万块嘛，我忘记3万还是4万。然后，但是就每个礼拜去跟他相处一天。啊？对，就也不用到真的住他家那种。他还有缺吗？不是吧？你每个月、每个月相处一天，然后给他不是不是每个礼拜相处一天，每个礼拜不就每个礼拜约一天的会。就约会一天啊，只是那个一天我不知道是一整个白天还是从前一天的白天到过夜，这我不知道，这我没有问。啊，对啊。但我觉得，但我后来想了一下，我刚刚太急了。还好，我觉得也是人之常情吧。可是我比如说，就我所知的那个市场呢，就是愿意付这个钱的人，他其实也没有那么缺他要保养的对象。而且当他想这样做的时候，他也是对这个有到某种程度的好感，甚至是也许有点晕船，以及就如果你是从性角度来看的话，他可能就只想要一个礼拜一次就好了，他也不一定想要再更多。对啊，因为说实话，他自己也有脑，他可以掏得出这么多钱，表示他应该要么是富二代，要么是他自己能够有办法赚那么多钱嘛。那这样他应该就不是笨蛋嘛，所以他应该也会知道这个费用其实是不少的。对啊，他也不会就是太随意的就，哦，你也想被包养一个月3万，哦，好啊，来啊，就是没有到那么随便。因为我之前遇到的相差隔20岁的很多都是我听到的，可能是因为我的工作吧，听到的都是包养相关的。那，你说真的是恋爱的比较少？我反而比较常听到恋爱的，差20岁的我真的很少遇到。好，我现在问你一个问题哦，你觉得这样子算不算包养？比较小的那个他没有工作，嗯，然后他住在。比较年纪比较大的那个人家里，嗯，然后他同时，就是给他养嘛，嗯，就是所有的支出都是他，因为他自己没收入。对，好，那这样算不算包养？在这个阶段，我觉得是，哎，就是我对包养的界定是，哦，我先说我不反对包养这件事情，只是我觉得双方彼此要知道彼此是在这个状态，然后以及被包养的那个人，他知道他现在经济上依赖着这个人。可是有赚钱的那个，他也是不停的会不许他说你要出去外面找工作啊。嗯，他就是会也会出去外面找工作，可能做一两天就回来。我觉得有不许这件事情是良性的，这个角度是好的。但是我的意思是说，那这个状态他就不算还是算包养？我觉得算啊。还是算吧。对，我觉得还是算。好，那我就没有问题。那就是这个状态下的我遇到蛮多个，而且。很多个都是最后分手的时候，他们都会对那个年纪比较轻的感觉到很愧疚。你知道为什么会有愧疚吗？我听过的是一半一半，但你说为什么愧疚？愧疚原因是他觉得把他宠坏了吗？对，他说我从很年轻的时候认识你，然后到现在我们在一起这8年，你已经快30了，嗯，或你已经30了，结果你一事无成，哦，然后你也没有自己的存款，你也没有出去外面工作过，嗯。你说，然后这时候，因为我们真的走不下去了，嗯，就好像弃养，你知道吗？就是那个愧疚感，是我是不是弃养了一个？对。然后他又觉得说，我真的没办法再继续跟你走下去，嗯，而且如果继续走的话，你会更惨。我可以理解那个愧疚感，但是因为我听到的愧疚感的情形的相对少一点，就另外一种极端就是，他就一直在依赖我，他就是吸血鬼啊的那种，就是出钱的那一方，对，他因为，但是我觉得这个也不能怪他，就是。因为双方到最后也没办法相处嘛，那他就你讲的那个就是，当然啦，出钱的那个人他就是也会有这种想法，他觉得压力很大，嗯，他觉得他这辈子一直在养着这个人啊，嗯，所以他就算没有讲出来，他的内心也有一段 OS 是这样子的，对，所以最后才会分手，就是，对，但是他真的分手之后，你已经不再吸我血，我没有必要恨你，但是我对你留下来就只是愧疚而已，嗯，因为是我害你变成这样子的，嗯，如果我当时一开始就不养你的话，嗯。对，为什么我觉得被你讲得很像感同身受？还是你不是？我很努力。这所以你是养别人那个吗？你花了几百万。我现在是努力赚钱，就是为了之后可以帮小鲜肉。也可以啊，我觉得也蛮好的啦。所以最后就是跟金钱有关，嗯，对吗？就是这种，就是年纪大的跟年纪小的，就最后就会变成有点上对下的概念，是吗？
很容易变成这样。所以我也听过反过来，就是反而是年纪小养年纪大。你不是讲那句话吗？不是，但重点是包养这件事情不没有关系啊。啊哈，对啊，就是反正双方知道彼此是这个状态，然后经济资源比较好的那一方就提供比较多经济嘛，因为你在这个部分的能量比较好嘛。但是同时你也是因为需要另外一方的陪伴嘛。那另外一方就是虽然拿了你经济，但是他其实就给你陪伴这件事情嘛。那双方彼此知道说，哎，这你们彼此有个经济的依赖关系，以及更重要的情感或者陪伴上的依赖关系就好了。我觉得在彼此认知到彼此状态的情形下，真的。而且就是，如果假设他们之后真的有结婚了，那没有主动创造经济的那个，其实也就很像家庭主妇而已。对对对，家庭主妇是很好的例子，一对伴侣嘛，所以你们一起对这个情感是有贡献的。对啊，就是这样子的概念啦。我们最后变成保养这个话题，或是除了金钱方面之外，大家对于就是年龄差的交往还有怎么样的想象，或是你对年龄差的这种交往经历有怎么样的经验可以跟大家分享，也欢迎。可以直接在下面讲说你交过年纪最差最多的是几岁。对对对对，我有没有超过四十岁的，欢迎就是跟我们分享一下，很想要多多认识一下。对，好，那今天的节目到这边告一段落，我是阿空，我是医生男同大学堂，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